得到国际巨星的位置，像我师哥李连杰。当然没有得过冠军的人也曾经得到了国际巨星这样的称号，像成龙大哥。至于针对不针对的问题嘛，这个呢，我想如果要针对的话，我想郑丹大哥私下会跟我们去沟通一下，他会有什么，因为大家都是功夫拍功夫片的，这个市场那么大，我觉得好像他应该不会针对我。私下吴京对郑丹观影拍完是看好吗？还好，您说是关系啊？我们在拍完《杀破狼》之后，就是去日本宣传之后呢，就是很少再联络。那以前拍《杀破狼》的时候，我们是很好。就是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甄子丹先生那个同样在叶问的采访。